大家好，这里是皮恩学堂，关注我们，带您了解更多关于电子电路的知识。我们今天回到菜鸟电路解析的课程，我是 Neil。那么前面在基础电学的部分呢，跟大家分享了关于这样的这个直流一阶 RC 电路的一些知识啊。那么我们把这种解题的内容呢放到了这个菜鸟电路解析的部分，因为它涉及到这个电路的解析了。前面理论的知识我们已经在这个基础电学部分跟大家分享了。那么对于这样的一个简单的电路，我们其实不需要放到那个菜鸟电路解析部分来跟大家来分享这个题目，因为这都是最基本的、最简单的一个结构。而我们想要跟大家聊的是什么？比这个更复杂一些的结构，比如说下边这个电路图。好，我们看一下下边这道题目。对于这样的一个题目，同样这里边呢也是一个电源，然后这个几个电阻。那我们这里边呢依然是只有一个电容，所以它其实也属于直流一阶 RC 电路，因为只有它是一个动态的元件。那所以呢，这样的电路我们又要怎么去求解呢？其实我们求解这种电路的方法呢也比较简单，就是说我们如何把这种电路化简成上边的这种电路。只要我们能把这个下边的电路化简成上面那个电路，我们再求解起来就比较容易了，对不对？比如说我们这道题目它可能求几个数值啊，比如说这个这里边的 RC 常数时间这个 τ 它到底是多少？然后另外一个呢，可能是比如说我们求这个 t 等于0时刻，这个地方有一个电流 I， 在它这个 t 等于0时刻的时候，这个电流是多少 ？t 等于0等于多少？好，我们在最后求一个，就是我们 UC 这个电容上面的电压在 t 等于无穷大的时候，它等于多少？这是我们需要知道的这三个未知数。我们知道这里其实就用到了这个电路的一个等效的概念，也就是说对于上面这个电路，我们的电容来说，它左侧有一个这个直流电源，有一个电阻，而对于我们这个右侧这个电容来说，左侧应该也能找到一个这个电源和一个电阻状态。那么我们先看一下上面这个状态啊，就是说这个电源等效的电源和我们电容之间的一个关系。这个在 t 等于0时刻，我们电容上面假设这两个都是从这个0开始啊，就是电容也是0时刻开始，就是它上面没有电压的。那么它们最后会满足一个什么特性呢？在无穷大的一个时刻之后，我们电容两端的电压一定会等于这个直流电源的一个电压，对不对？所以如果这个开关闭合之后，我们找到的一个等效的，这个我们就用 EQ 来表示，等效的一个电源应该也满足这样的特性，就是在闭合很长时间之后，无穷长的时间之后，那么我们在电容两端的电压就是应该等于这个 EQ 的，对吧？那么对于这个电路来说，当我们这个开关闭合，然后无穷远的时间之后，我们知道当无穷远之后，这条电路这个电容上面就相当于开路了，对吧？开路意味着什么？开路意味着这个电容上面是没有这个电流流过，那么这个20欧姆电阻上也不会有电流流过。那么这两端的电压，其实我们求的是 AB 嘛 ，AB 两端的电压就是我们最后的电容上的电压 UAB， 它就变成了这里的两端的电压。那么这两端的电压是多少呢？就是在无穷远的时刻之后，我们发现这就是一个简单的串联分压电路，对吧？90、30、60分完了之后，那么我们其实求的在无穷远之后就是这个上两端的电压。而60欧姆上的电压，我们知道它应该是60伏特。好，我们这样就找到了这个等效的电源。那么等效的电阻又是多少呢？那么我们现在需要知道的是 Req。好，我们前面在基础电学的部分，在很长之前就跟大家介绍过 Req 相关的内容了，就是怎么求这个 Req。那么为了找到这个 R 呢，我们还是看最初的这个最简单的这个电路，
对于这个电容来说，它的 R 在这个电路里边，我们知道这个电压源是一个理想电压源，也就是说我们认为它是没有内阻的。那么在这条串联的电路上面，我们这个发现我们这个 R 就是如果是一个 A 和 B 的话，那么 RAB 就是这个电阻，对吧？因为在这条支路上只有一个 R， 这边是没有内阻的，就扩来了，所以 RAB 就是相当于我们从 C 这里看过去，或者说就是求把这个断开之后，我们求 AB 两点之间的等效电阻，对吧？那么对于下边这个电路也一样，我们把这个电容拿掉之后，我们看从 AB 两点往里边看的话，它这个电路的等效电阻是多少？那我们知道这个电源呢，它上面是理想电压源是没有电阻的，也就是说这个时候它就相当于短路的一个状态。那短路状态之后，我们相当于这是一条导线嘛，那么我们在求 RAB 这个等效电阻的时候，就变成了什么？60和30进行一个并联，并联之后的结果再跟20欧姆进行一个串联，对吧？这就是我们等效电阻的概念嘛。好，那么我们求出来这个 RAB 或者是 REQ 这个等效电阻是什么呢？它就是这个20加上30欧姆与60欧姆的一个并联。那么30与60并联之后也是20，它最后的结果呢，这个 REQ 应该就是40欧姆。所以我们这里 REQ 也找到了是40欧姆。OK， 我们这样的话就把复杂的一个电路网络，然后转化成了这个简单的跟我们之前一样的这个模型。那有了这个模型之后，我们再求这个值就应该比较好计算了。RC 现在的 R 是40欧姆， C 呢是10法拉，就是说它会等于40欧姆乘以10微法。10微法呢是10乘以10的负6次方法拉。那这里最后计算出来的结果呢，就是400，然后乘以10的负6次方，也就是说 0.4 毫秒。这个涛就等于 0.4 毫秒。然后我们再求出 t 等于0时刻的这个电流 I 大小。那 t 等于0时刻这个电流是怎么来计算呢？就是相当于这个电流了吗？对吧？这个电流 I。那么这个电流 I 我们之前是有一个方程的，对吧？那根据这个方程，其实我们很容易就计算出来啊，就是它会等于 E 比上 R， 然后乘以 E 的负 t 比上 RC 次方。那么t 等于0时刻，那后边这一项呢就是1。好，那么就只剩了 E 除以 R。E 现在是60， R 是40，所以就是60比上40，这样结果就是 1.5 安培。好，这是闭合瞬间的时候我们电容上的一个电流，最大电流 1.5 安培。那么下边这是就是 UC 在 t 等于无穷大的时候，其实根据前面我们知道了，就是 t 等于无穷大的时候，我们的这个等效的这个电压就是我们最后 UC 值的电压，因为最后充满了嘛，那这个结果自然就是60伏了。就是这样，我们就可以求出这个比较复杂的一些电路的一个结果了。那我们要注意的是，对于我们这个 RC 一阶电路来说，它的充电和放电都可以利用这个我们前面学过的这个公式啊。那么基于这样的一个知识，我们这个跟大家留一个课后的问题，是这样的一道题目。我们看这个题目，左边有一个20伏的直流这个电源，然后 2K、3K 的电阻，然后这个在默认情况下，我们的电容是和左边直接闭合的。那么闭合的话，我们知道我们的电容上面就会冲上电压，对吧？那么很显然啊，这个电压呢，就是大家去这个进行一个分压，就知道它这个400微法的这个电容上面的一个电压了。然后呢，在 t 等于0时刻的时候，我们把开关从这边移到这边来。注意这个时候它初始条件它是有电压的。好，那么这个移到右边来之后呢，我们看右边是50伏。那么对这个电容到底是充电还是放电，我们也可以进行分析一下，然后把它闭合。闭合之后，我们问的问题是，当 t 等于1秒时，
就是过了1秒钟，那显然大家就要去解决这个中间的计算的问题了，就是在 t 等于1秒钟的时候，我们电容两端的电压这个时刻它变成了多少伏。好，这是留给大家课后的一个思考题。那么给大家一点小小提示，就是说因为这次不是从0时刻开始了，那我们刚才分析的那个题目是从0时刻，对吧？电容两端没有电压开始分析的，所以这个呢就要用到我们上次讲的3要素法，就是说对于一个电容上已经有电压的这个电路来说，它应该怎么求解的问题，只要使用当时的那个公式，这个问题其实也是很简单的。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欢迎多多点赞，多多转发，您的举手之劳就是对我们的最大鼓励与支持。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拜拜。